这些标准正方体金属块居然是天然形成的。其实这是天然形成的黄铁矿晶体。形成如此标准的正方体的原因，是因为它的晶体结构属于等轴晶，硫原子和铁原子以特定方式排列，形成高度对称的形状。当然了，除了形成单独的立方体的形状，它也会随机组合成各种各样的造型，我感觉都可以直接拿来当装饰品了。而且它的颜色大多为金色，很容易将其与黄金混淆，而且它们的形成条件也十分相似，所以黄铁矿所在的地方附近也很有可能有金矿。其实这种黄铁矿主要被应用在硫酸和硫磺的生产当中，而除此之外，我觉得那种奇异造型的黄铁矿直接拿来做装饰品也是个不错的选择。